有时候夏天玩蛋仔玩不好，还真不能怪你的技术不行。玩别的游戏手机都不烫，但是玩蛋仔手机真的跟烧红的铁块一样。聪明的我直接把冰箱门打开，把手机放冰箱里面玩，这样不仅自己不热了，手机也不烫了，轻轻松松拿下全国。我在冰箱玩了3小时，手机都不烫，而且还非常凉快。不过在用这个方法的时候，千万不要被爸妈发现。